有一个人家里养了个鹦鹉，鹦鹉大家知道都会学舌的，都会学人家讲话的，很可爱。那个时候呢，有一个来访的朋友到了这个女主人的家里，这个女主人家里养了个鹦鹉，他说你家的鹦鹉是不是病了？因为鹦鹉老在那里咳嗽，看起来很痛苦的样子。主人呢一听十分紧张，等客人走了之后呢，就带着鹦鹉呢去看那种兽医了。最后呢查了半天呢，这个鹦鹉很健康，一点毛病都没有。那么最后鹦鹉又是怎么会咳嗽的呢？最后才发现它不是真正的咳嗽，而是它在学这个女主人抽烟抽得很凶的时候，它的那种咳嗽声。学佛人应该知道，我们现在有很多人，当出现在生活当中有矛盾或者问题的时候，他们总是把目光先盯在别人的身上，就像刚才那个女主人一样，她咳嗽，她觉得都是她的问题，没想到是她自己自身的问题。一般的人都是指责对方的错误和过失也许真正的原因就是在自己身上，只是我们从来都以为自己不会做错事情，所以我们根本就不会觉察到自己的毛病，更不会自己去改正它。中华传统文化当中讲到，己不正焉能正人，所以修心必须要自修，然后才能度人。在家中的行为举止直接影响到你的孩子，如果爸爸妈妈像菩萨，孩子一定是个小菩萨。所以要像菩萨，你才能让别人跟着你修。所以奉劝所有出去度别人的人都要懂得一个道理，我们要度别人，自己首先要像个菩萨。在家里要想让先生跟你学，你要先像菩萨，先生才会感动。榜样的力量那是无穷的。